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1月24日，欢迎收看第2期的万维读报，我是 Jennifer。中共第19届中纪委5次全会于1月22日至24日举行。党媒央视22日晚在新闻联播中罕见用超长篇幅朗诵习近平的讲话。这场讲话不仅为中纪委的工作定调，而且被认为可反映20大前中共政局走向，凸显20大前中共官场的博弈及政局的动荡不安。其中特别值得关注的是，习提出2021年的中纪委工作重点包括金融反腐与政法系反腐。从新冠病毒爆发及中美贸易战以来，中国经济走势来看，北京预料将以更加霹雳的手段收缴包括民营企业家在内的各路资产，以解决当前的经济困局。外界因此估计，华融董事长赖小民在这场会议前被重判死刑，2审维持原判，以及马云在消失一段时间后被露面，仅是被北京拿来祭旗而已。在中共之下，能登上富豪榜的企业家几乎都兼具中共权贵白手套的身份，或至少与权贵有利益瓜葛。因此，习近平打击这些企业家意在沛公，以触动背后中共权贵的利益，打击异己，巩固自己的权利。习近平为此已在中纪委5中全会上讲明，反腐要聚焦政治问题和经济问题交织的腐败案件，要严肃查处对党不忠诚、阳奉阴违的两面人，明确承认反腐已经是中共维持统治、习打压异己的手段。习近平说，政治问题和经济问题交织，威胁党和国家政治安全，腐蚀和反腐蚀斗争长期存在，稍有松懈就可能前功尽弃，反腐败没有选择，必须知难而进。同时，他强调要借反腐加强对刀把子的掌控，对政法系统腐败严惩不贷。中共中央政法委的官方账号长安健随后发文，题目就是中央纪委5次全会专门提到政法系统释放了什么信号。外界议论说，这个信号很明显，习近平喊了好长时间的刀口向内，这才是刚刚开始。而随着中共成立100年及中共20大等敏感时间点的临近，习近平对最重要的政法系的清洗会愈趋严厉。习近平在中纪委全会再次强调整肃政法系统之际，当晚中国政法大学副校长于志刚被宣布落马。外界还注意到，中共国家副主席王岐山并未出席这次会议。纵观中共历史，高层的政治斗争往往与最高领导人的性格有关。习近平与发动了多次权力斗争的毛泽东在性格上有相似之处，都是具有非常多疑的人格。每日邮报24日报道，美国前总统川普正积极推动其设立爱国党的计划，甚至针对日前在弹劾案中倒戈的共和党员立下背叛者名单，包括钱尼、莱斯等人都名列在榜。据报道，爱国党除将瓦解2月的弹劾案外，更将在2022年中期选举中让背叛者下台，让川普甜蜜复仇。目前，川普团队已为2022复仇之战筹措7000万美元。报道中指出，川普积极推动爱国党创建计划，以施压倒戈的共和党党员，进而瓦解参议院的2度弹劾案攻势。华盛顿邮报指出，拜登正式就职后，川普始终窝在佛州海湖俱乐部，对外界询问下一步动态，只语焉不详地说我们会做些事，但还没开始。不过，川普身旁的人却爆料，前总统深信爱国党形成的第三势力能阻止2月在参议院展开的弹劾案将其定罪。名单上的川普之敌包括联邦众议院共和党党团会议主席钱尼与南卡罗来纳州共和党众议员莱斯，2人都因在弹劾案中倒戈投下川普而榜上有名。此外，乔治亚州州长坎普也因为拒绝川普否决选举结果的要求而遭川普列入清单。阿拉斯加州的联邦参议员穆考斯基也因弹劾案而列入爱国党锁定的目标。川普顾问表示，下周起将征召支持川普的共和党员，同时展开民调。目前，川普筹募到的竞选基金已超过7000万美金。美国德州共和党参议员约翰·科宁1月23日周六警告说，民主党人不要引火烧身。如果共和党人在2年内重新夺回国会控制权，今天对川普的第2次弹劾可能导致2年后共和党对前民主党总统的起诉。在参议院任职19年的共和党资深参议员科宁在推特上回应多数党领袖扎克舒默的推文时说，
如果弹劾并审判前总统是个好主意，那么当共和党人在2022年获得多数席位时，前民主党总统该怎么办？仔细想想，让我们做对国家最有利的事情。在一篇题为拜登手腕上戴的是劳力士吗的文章中，纽约时报记者亚历克斯·威廉姆斯宣称，拜登戴奢侈手表打破了总统的主流传统。在他的就职典礼上，拜登先生把手放在圣经上，手腕上露出了他戴着一块带有蓝色表盘的不锈钢劳力士 Datejust 系列手表。这款手表的零售价超过$7000，与近几十年来的每一位总统都佩戴普通手表大相径庭。对很多人来说，总统戴着名贵手表似乎并不少见。自由世界的领导人难道不应该戴一块适合他的职位的权力表吗？在强调艾森豪威尔和约翰逊总统都以佩戴劳力士表而闻名之后，纽时记者威廉姆斯声称，政治权力的腕表在互联网时代已经过时了，并解释说，最近的几位总统似乎都把这种奢侈手表视为脱离现实的精英主义的象征。他举例说，克林顿和布什戴的是天美时手表，奥巴马戴的是乔治格雷手表，川普确实佩戴过劳力士等顶级品牌手表，不过他本身就是一位富豪。左翼批评人士抨击了《纽约时报》在社交媒体上的报道。GQ 杂志的记者劳拉·巴塞特回应道，在一个男人用了4年的金马桶后，报纸头条纷纷抱怨拜登的劳力士手表，这是恶搞吗？我的天哪，他有一块劳力士手表。琼斯母亲杂志主编克拉拉·杰弗瑞感叹道，这到底是谁当上了总统？他的卫生间是什么镀金的？主持人阿基拉修斯说，人们肯定以为《纽约时报》很无聊，没有其他的事情可以关注了吗？马丁·路德·金纪念日过去还不到1个星期，你们都认为他的梦想是没人可以拥有劳力士？闭嘴吧！本周，《纽约时报》成为了多起病毒式争议的焦点。据报道，编辑劳伦·沃尔夫在拜登就职典礼前，川普抵达安德鲁斯联合基地时发了一条庆祝推特，写道：“我有点不寒而栗。”随后被解雇。《纽约时报》特约撰稿人威尔金森在推特上开玩笑说，为了国家团结，拜登应该对麦克彭斯实施私刑。威尔金森后来进行了道歉，但被解雇了尼斯卡宁中心负责研究的副总裁一职。目前美国疫情形势依然严峻。路透社称，为了防止变种病毒持续在美国传播，拜登政府将禁止近期曾前往南非的非美国公民入境美国，同时也针对英国、巴西、爱尔兰以及欧洲26个允许跨国境旅行国家的非美国游客实施入境禁令。美国 CDC 首席副主任舒查特表示，由于目前相关变异病毒已从南非开始扩散，因此美国将南非列入限制名单中。美国 CDC 采取了一系列措施来保护美国人，并减少这些变种病毒传播。另外，美国 CDC 主任瓦伦斯基将在美国时间周一签署一项命令，要求所有2岁及2岁以上的旅客在所有的飞机、渡轮、火车、地铁、公车、计程车及共享汽车上必须佩戴口罩，只有在进食以及喝水时才可以短暂脱掉口罩。此命令将在未来几天内生效。南非变种病毒传播能力比一般新型冠状病毒提高了50%，目前已在20个国家中发现，尚未在美国发现南非变种病毒，但美国目前至少有20个州已检测出 B.1.1.7 英国变种病毒。网名为莫查的四川凉山州青年男子1月中旬在出租屋离世，引起网络舆论沸腾。据新京报网易平台报道，他们从大凉山州委宣传部获悉，这名男子死因是糖尿病和多种疾病并发。有网友根据莫查在视频网站上传的视频信息指出，他实际是饥寒交迫中而离开人世的。新京报在报道中上传了一张1月19日的讣告截屏信息，也显示，莫查的父亲及表哥表示，莫查是贫病交加去世的，但近日有多名网友指控莫查存在骗钱后消失的行为。大凉山州委宣传部的人则表示，网传的茉莉经常或有夸张，是否有骗钱行为有待调查。中文社交媒体上，不少网友对莫查表示悼念之意。有人指出，他在全面脱贫的中国，居然还有人因饥饿交迫而离世，让人难过。在另一方面，中共官媒人民日报1月20日发表文章认为，在以习近平为核心的党中央团结带领下，中国正在高质量脱贫，大步奔向小康。
中国民众的基本生活已经全面实现2不愁3保障。1月14日，世卫调查组抵达武汉，开始为期14天的防疫隔离，并在隔离中度过1月23日的武汉封城1周年纪念日。围绕这次经过一波三折之后姗姗来迟的国际调查行动，中国当局和世界卫生组织在疫情之初备受诟病的应对表现，以及 WHO 与北京之间复杂而微妙的关系，再次进入世界舆论的聚光灯之下。上星期五，时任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在离任前的一份声明中提到，武汉病毒研究所数名研究人员在2019年秋天及首宗确诊病例之前出现了和新冠肺炎及季节性疾病一致的症状。蓬佩奥说，武汉病毒研究所高级研究员石正丽曾公开表示，该研究所员工和学生在相关病毒方面零感染，而新讯息则令人质疑其说辞的可信度。蓬佩奥还表示，新的情报显示，该研究所的研究人员早在2016年就开始研究一种蝙蝠身上所携带的冠状病毒。该所2020年1月声称，那个病毒与导致当前全球大流行的新型冠状病毒的近似度达 96.2%。蓬佩奥还提到，武汉病毒研究所与中国军方在出版和机密项目等方面的合作，称该研究所自2017年起为军方做机密研究，包括动物实验等。蓬佩奥敦促世卫组织的调查人员要求中国当局就上述问题作出解释。世卫组织专家组一名成员说，他期望此行获得病毒来源的细节和新的信息，但预期不会得到所有问题的答案。而中共当局将此次世卫组织专家组的中国之旅行定为到中国来考察，与中方科学家就新冠病毒溯源进行联合科研合作。前台湾行政院卫生署长、财团法人生物技术开发中心董事长涂醒哲说，他担心世卫组织调查会帮助中共掩盖真相，而且时隔1年多，很多证据已经销毁。涂醒哲说，不然的话，他们为什么要在1年后才给人家去看，而且还拖拖拉拉推迟，显然里面有鬼嘛。谭德赛与北京密切配合早就引起了人们的质疑。2020年1月31日，时任美国总统川普下令禁止中国到美国的旅行，而世卫组织总干事谭德赛拖延到3月11日才宣布全球疫情大流行。当时新冠病毒已经散布到100多个国家。尽管如此，世卫组织还在推荐各国效仿中国了不起的成就来控制疫情。与此同时，中共官媒报道宣扬世卫组织的独立性不应质疑。2020年2月初，世卫组织执行委员会在日内瓦召开会议，谭德赛在会上重申他反对旅行禁令，并表示中国做得非常好，保护世界免受病毒影响，声称在中国以外的任何地方染病的几率非常低。3月17日和26日，谭德赛与习近平在他们之间的信件往来中，对于对方领导抗疫工作取得的成就互表高度赞赏。由于谭德赛对北京关于疫情文宣的推崇和紧跟，而被许多中国网民戏称为谭政委或谭书记。4月15日，原《华尔街日报》记者克劳蒂亚·罗塞特发表文章批评谭德赛及其团队，指责他们打着世卫组织的旗帜，为北京的谎言抵赖和宣传粉饰太平。文章认为，川普政府决定在审议世卫组织严重管理不善并掩饰疫情当中扮演的角色期间暂停资助是正确的，要求世卫组织整顿其恶劣又具误导性的行为，停止向中共叩头。这不仅是为美国，也是为全世界做了一件重要的事。这篇文章认为，世卫组织关于此次疫情的3段论，即所谓的没有明显证据显示人传人，建议不要实施任何国际运输的限制，以及中国应被感谢和尊重，误导了全世界，其伤害已达到造成全球疫情大流行的规模。以上就是今天万维读报的所有内容，感谢您的收看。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屏幕右下方订阅我们的频道，同时也欢迎您点赞、转发、分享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再见。